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经常有老哥问我说，自己的发动机有各种奇怪的异响，什么哐轰哒哒哒吱吱，最离谱的还有呜呼呜呼的，然后问我是发动机哪里出了问题。说实话，我也很想帮助各位找到你发动机的异响来源，但是我实在是没办法想象各位用文字形容出来的声音到底是什么样的。所以今天就教大家一招，自己动手用这种发动机专用听诊器来找到你车子发动机的故障根源。首先，这次的活是真的一如既往的简单了，大过年的我也不诓各位了，因为这个听诊器网购也才10块钱不到。使用的方法和普通的听诊器一样，先把这一端塞到耳朵上，然后另外一端是一根很长的实心探针，把它怼在发动机你任何想听的部位，就能够听到它里面的声音了。那么就拿我的这台老吉普来测试看看，因为它一直都有一个很规律的异响，就是这个声音。我之前一直没找到它的异响来源是哪里，毕竟这台发动机本身动静就比较大，所以就可以使用这个听诊器来仔细的听一下发动机上可能异响的几个位置。那么首先是发动机的喷油嘴，把这个探针顶在这个喷油嘴上，就能够听到喷油嘴的声音了，就是这个声音。显然异响不是这个声音，接下来是转向助力泵的声音。这个声音就是转向助力泵的声音，听起来工作良好是正常的。那么再来听听压缩机的轴承有没有问题。听起来工作的也非常不错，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么再来听一下小舵轮，小舵轮的这个声音也是正常的。最后再来听一下这个杖颈轮，很明显这个杖颈轮里面有一个嗡的异响，这个就特别像是杖颈轮轴承损坏的异响。那么很显然就是这个杖颈轮在持续异响。所以既然确定了问题的根源，那么直接换一个新的杖颈轮上去就 OK 了。首先拧松杖颈轮的固定螺栓，然后拧松杖颈轮的调整螺栓，直到杖颈轮松开，可以把发动机的传动皮带整个取下来，然后彻底把杖颈轮的固定螺栓完全拧下来，就像这个样子，异响的杖颈轮就可以拆下来了。然后把螺栓穿过新的杖颈轮再安装回去，稍微拧紧一点点即可。再把传动皮带按照维修说明书上的绕法重新安装回发动机，再拧紧杖颈轮的调整螺栓，直到传动皮带达到正确的杖紧度，最后拧紧杖颈轮的固定螺栓就 OK 了。OK， 那么启动发动机。显然之前那个规律的异响现在已经完全消失，所以要找到发动机异响问题的根源，才能更好的解决问题。希望这个方法对你有所帮助。如果这个视频能够让你自己找到发动机的异响根源，那么请把它转发分享给你的朋友，并且帮我点个赞。如果你想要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知识，关注撸车师兄，每周3、周5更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